十年这段期间，台湾针对活动断层持续进行大规模的调查。而根据最新的报告指出，目前台湾的活动断层总共有33条。虽然国内目前还没有预知地震发生的能力，但是希望能够掌握这些断层活动的情况，可以提早防灾。也有学者建议，断层带左右两侧各100公尺之内应该划为敏感区，禁止新建任何建筑物。十年前921大地震，车龙埔断层在地表造成长达100公里的破裂，2000多人罹难，惨重灾情让政府和学界投入资源，针对台湾的断层带进行调查研究。现在官方划出了台湾的活动断层，标记为红色的是10000年内活动过的断层有19条，标记为蓝色的是10万年内活动过的断层有14条。这些资料在10年前完全没有。33条断层大部分都集中在台湾的西部，就是西部丘陵跟平原的地区，然后东部的这个花东纵谷啊，这个附近。不仅标记出台湾的断层带，也在每条断层设计监测站，加起来有上100个。由于活动断层具有在原来破裂处重复破裂的特性，专家又从921的经验中发现，断层两侧各100公尺之内的区域死亡人数急速上升，因此专家建议应该划出敏感区，限制重要建筑物的新建。尤其台湾啊，寸土寸金，那么你任何的禁线建啊都带来很大的这个损失，很大的冲洗。我们的规划的建筑物的时候，必须要避开那个断层的位置，那这样子，那周围的话，只要离开断层那个位置，其他可以用抗震的设计。专家强调，地震无法预知，但如果越能掌握断层活动的状态，并且把资讯运用到土地开发规划上，就能将天灾发生时的灾情减到最低。记者张金玲、林志坚台北报道。